美中贸易战入延长赛，让以贸易为主、擅长供应链管理的台商思考下一步规划。根据渣打与中华征信所共同合作调查发现，对于有意拓展海外市场的企业来说，东南亚国家取代中国，成为企业海外布局首选。渣打银行与中华征信所合作执行的台湾企业转型布局大调查，调查结果显示，将近2/3的受访企业看好未来1年海外市场营收将持续成长，仅约1成的受访者看法较保守，对于今年海外市场展望持负面看法。以市场别来看，过去颇受企业青睐的中国市场似有退烧迹象。调查结果显示，不分企业规模大小，受访业者投资东南亚 33.2%， 意愿高于中国 23.4%。而此次受访的企业中，有 70.6% 的企业在中国有投资， 58.4% 的企业投资东南。市场分布状况依次为越南 50%， 泰国 48.3%， 马来西亚 42.3%， 印尼 33.3%， 与菲律宾 26.9%。此外，调查也发现，台商今年投资国际市场与台湾市场比重分别为 56.3%、41.1%， 比例虽各占一半，但相较于过去几年比例接近7成来看，今年比重皆低于6成以下，企业投资意愿与策略似有明显改变。中华征信所副总经理许虎分析，此次海外与台湾投资比例却低于6成，主要是美中贸易战的缘故，迫使台商在中国与其他海外市场做出选择。因此，与其说是企业投资意愿下降，不如说是企业投资策略有所改变。渣打银行总经理林远栋则建议，面对一个陌生的环境，企业主不能再以过去打听的方式来收集情报，尤其东南亚国家国情不同，不能用一套标准管理不同市场。林远栋提醒，东南亚国家贷自法规、供应链管理、小至员工账户开设、货币汇兑，每个国家都有自己的眉角，建议应该多请益，了解当地市场的金融机构或是所属产业工会、台商协会，才能够全面性的审时度势，站稳根基。渣打银行与中华征信这份调查时间为2018年的10月22日到11月28日，以电话访问和网络填答同步执行，共计完成400份样本，抽样误差在正负5个百分点之内。针对中华征信所资料库中的集团企业进行分层随机抽样，锁定有决策权力的高阶主管进行访查。更多精彩内容请至钜亨网连结。